不一样。拉一条在高中研学8年的狗都会告诉大伙，血友病在现实里是半 X 隐性遗传，也就意味着母病子必病。你看看游戏里呢，这啥呀？我的儿子没得，女儿得了，但是孩子他怕是正常的呀。大家好，我是百味配品琴。在 CK3 里面有这么一个先天特质，获得它的人会对健康有一个严重惩罚的 debuff，在代码的健康值里面显示的是扣1.5，这什么概念呢？1066开局的神罗主人公海因里希4世才16岁，然后健康值为4.1。假如扣去1.5，则为2.6，而2.6就已经是随时随地会嗝屁的水平了。而在现实中，患有血友病的玻璃人也是这般的如此，十分脆弱，很容易被外伤破坏。各位 little tiny boys，你已经6岁了，可能是因为你的父母天然喜欢表兄妹这种天然竞技般的爱，亦或是上帝之手指引你的父母走向实在是过于亲近的关系来制作什么什么核子。总之，得了血友病的你降临在这个世界上。接着有一个很坏的小朋友狠狠地砸向你的膝盖，不管是出于他的好意还是恶意不如担心你2天之后肿得像发糕馒头似的膝盖吧多亏了膝盖丰富的血供，里面的血管破了，在一直流血呢，他已经流了整整2天了呀，所以长这么大，神奇吧？痛苦吧 ，My tiny boy？ 之所以会出现这种情况，对于常见的血友病 A 和血友病 B。这些病人他们由于先天因素，在凝血路径这条阳光大道上，来自凝血因子8或是凝血因子9的关怀陪伴是缺失的。高中生物告诉我们，血管表皮破了，血小板就会马上组成一张大网来盖住这张破洞形成一个框架。但是这个框架有很多空洞，其实是无法止血的这就需要补材料的布，也就是纤维蛋白来修补这个大洞。看看这张图。凝血因子9作为上游人士，与凝血因子8这位反应催化剂一起组建了一个漂亮的派对，来促进后续凝血进程。没了他们，或者说他们的复制人少了很多，那咱们这个补洞的步就补得很慢。因为患有血友病的患者，因子8和因子9只有正常人的40%，甚至可低至1%，自然很难止得住血。不过好消息，至少您的动脉粥样硬化风险降低了，继而冠心病、脑血栓风险降低了很多。坏消息。一个不注意的磕磕绊绊，就可能让您流血不止，不明原因的血尿概率大幅度提高。这时候回到开头，可能会有观众说：“哎呀，主播，不同于都是半 X 隐性遗传的 A 型、B 型血友病，实际上血友病也有显性遗传的种类血管性血友病就是因为 von Willebrand factor 因子缺乏产生类似血友病的临床症状呀。”这位同学你说的很对不过您看看 P 社写的代码，在这段备注中 ，recessive 指的是隐性遗传的意思 ，100% for male。和 50% for female 其实也相当于 P 社程序员也了解到 A 型、B 型血友病半 X 隐性遗传的特点只不过实际表现就是另外一回事喽。不过值得注意的是，在现实里面如果各位运气够好的话也可能体会到玻璃人的痛苦我的意思是，假如你家周围生长了一些老鼠并且是会到处在你家里游走飞窜的那种于是乎你下单了一瓶。嗅迪龙，根据介绍，这号要老牛了，它狠狠抓住了耗子聪明的特点可以慢慢的破坏耗子的凝血系统，神不知鬼不觉的来灭了耗子不然这个耗子吃了马上归西了，其他耗子就不吃了，对不对？等等，你说耗子确实吃了嗅迪龙，然后进了你家的米袋，在临死之前又狠狠的吃一顿好的，接着你收拾完耗子，吃完了晚饭也出现了流血不止，酱油色尿它。回到标题。部分是一样的，比如说在健康上是严重惩罚如果我们这个小海因里希得了这玩意儿，那他可就活不到给教宗城门立雪的时候喽。不过在遗传上，在 CK3 里，一切相关的类似血友病这样的隐性遗传也只是化作低概率的数字去周讲罢了。OK， 我是百会配音金，期待与你下一次见面。